这狗都过来了，这狗不出来啊？啊，你看你屁股后面。哎呦我去！你看这3条狗，朋友们，哎呦我去，这大老远都来了，哎呦我去！走走走走。我的牛！那阿姨把门关上了，她把门关上了。关上了。尴尬的是狗。那几个狗跑哪去了，朋友们？它被锁屋了。应该不会吧？都过去看看看来。肯定关上了，刚才那阿姨都出来了，都看着了。啊，它出来了。它给屋都啊，你要不再往前走走看看？那没招，朋友们，我们直播间就这样。啊，那我们直播间就是这样。啊，那边还有狗不？你不可能他妈这训练好的狗放这。你看那狗叫的呀。走，他把门锁了，那没招了。门锁了，看到没？门关上了，这狗太多了，太吵了，知道吧？今天这个手机咋有点晃呀？啊？晃的难受呢。我家小狗开了，来帮朋友们再找吧，那不找狗不行啊。只能往那走了，那边多。走。朋友们只能往那走了啊！我尽我自己最大的努力啊！我尽我自己最大的努力给你们带来这个好看的内容。这个他家是开的小卖部啊，之前我们来过，他也认识我们，只是说人家觉得狗太多了，太闹了啊，给关走了啊。左上角有个红包啊，小飞正能量，朋友们给别人点个关注啊。对，感谢小飞正能量啊，又发了1000个红包啊，不是1000个这个抖币啊，咱们抢的同时给人点个关注啊。镜头晃吗？今天不晃呀？你不行啊？演个鸡，学老妈了。你在这玩了？喝汤了呗？啊？你喝汤了？我说个老妈子啊，你说俺老妈子走路。不是我，你装的我看那狗不少，那不跑了。来吃娘来这里。啊，你还没吃饭呢？没吃饭，谁你没吃饭呢？他没吃饭。我没吃饭了，你吃不了呗？俺吃了，俺没吃饭。啊，没吃饭，在你家吃点饭行不？行。哎呦，太热情了。行，俺你在这往前溜溜。烦死了，这么多车。哎呦，我找二海去，俺二海出来了，我找着他。二海，哎呦，我的亲娘来，他跑哪去了？走，往前走来，我的亲娘，别找了，找啥？哎呦，你听，狗叫的，哎呦，就这几个狗最能叫了，每次来都它们。啊？每次来就这几个狗在这叫。这几个狗朋友们胆小还怕事儿啊，它不敢往前冲，都这样，农村土狗都这样啊。秀琴大妹子。拿这个车那么多这个车。烦死了，朋友们，直播他妈在大路上就是烦人，一个劲车来车往。那你没办法。牛。走。我的牛！你点能耐全有狗身上了。
敢吱声了，好狗，不敢言语了。好狗。朋友们，牛不牛逼？它依然处在高度紧张当中，尾巴不动了啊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尾巴往这个电线杆子上往上杵不动，这代表狗子是有已经炸毛了，已经啊，炸毛了。这狗太多了，太多了，下次不能上这儿来狗，朋友们，这狗太多了，这边狗太多了，乱啊！对，太乱了。你知道为啥不？东边一波狗叫，西边一个狗叫，中间一叫。像这种狗，朋友们啊，基本上都是被这种声音给引起来叫了。你再学我们这小狗叫，不会过来了，学死了也不会过来了。感谢大家啊！没给狗王点关注，点关注；没给狗王点赞的，点赞，朋友们啊！气势不行，要什么气势？狗太多了，你咬吧，都咬完以后，这狗就没有什么可稀奇的了。它这一排都有，家养，一个叫全叫了。对，我们要的是啥呀？这一堆两个，隔个几百米，那边有一波，知道吧？分开。哎，我们一叫完之后，狗跑出来，不知道在哪叫的，这样是最好玩的。等你叫的时候，它还能叫。对，你现在你没用啊。来吧，再往前挪挪，它前面还有一波狗，再看看前面有。走，前面那边还有一波。来，朋友们啊，再去另一波狗啊，再去看看你啊。平时找狗找不着，今天一找狗一接狗。一窝啊。咱们得上那个女的家给人家。啊？不是，他家专门就这大车上，是这个大车。你在国外火得一塌糊涂，没招啊，朋友们。谁说的？我们在国外火得一塌糊涂？你们谁我怎么没看到？国外去了。先看他扣个1来。我怎么没看到？他来了。走，找人了。哪个黑狗？是这个黑狗啊，是这个黑狗，朋友们，是这个黑狗啊，好吧，是这个黑狗，行不行？来，朋友们，想听狗叫扣波1来，朋友们啊，来，朋友们啊，咱们也没给狗王亮个粉灯牌，好吧，朋友们啊，这黑狗是这家的啊，是吧？来，咱们试一下啊。看，这狗有点炸毛。这狗有点炸毛，这个狗长的。这个狗，我念了，现在这个庄我不应该来的。哎呦，你看这么多狗，往前走啊！走，别去了，都一样。往回撤吧，朋友们啊！今天我跟你说，朋友们啊，你那啥，给大家学个剧表演得了。来，我给大家演吧。让让狗王给大家来一个那个母鸡下蛋，行不行？母鸡下来，扣1来，上台1来。哎呦我天！往前走哎。